先开经本，紧那罗网寄送第六首看起，如来难可得见闻，众生亦皆实乃欲，众相为眼习具足，此要见王之所图。这个是普要见紧那罗王的赞颂啊，也是他的心得报告。那么他所修学的法门是示现一切妙色身，我们讲的相好庄严。前面两句我们应当特别的警惕跟珍惜啊。佛在经论里头常说，人生难得，佛法难闻，这两句话我们很不容易体会。佛在经上用许多比喻来给我们讲，说明这个六道里面得人生的机会非常少啊，有许多比喻啊，大家熟知的啊，譬如说是沼上土、大地土啊，这个是许许多多讲经的法师都常用的啊。这是世尊有一天在奇树节骨朵园啊，在地上啊抓了一把沙土啊，抓了之后啊就撒到地下去了，哎，撒到地上，沼甲里头啊，当然还有一点点啊，没有能够完全呢撒干净。学生看到老师这个举动啊，就问，向他老人家请教，哎，老师你这是什么意思啊？啊，佛就告诉大家，他说人生啊，摄取人生之后不能够再得人生，就像大地图，就像我的一把沙土里头撒在地上那么多，能够再得人生呢，我的还没有撒净，沼甲上还留着一点点啊，这说明人生失掉再得人生机会啊太难了。这个比喻说的很多，大家也容易体会。还有一个比喻叫盲鬼伏魔，这释迦牟尼佛做了个比喻，这不是真的啊。他比喻说有一个瞎了眼睛的乌龟啊，瞎眼睛的乌龟，这在水海底下了，他头撑出来啊，撑出水面，水面有一块木板，木板当中有个小洞，它一撑出来刚刚好就穿到小洞里面去了。你说这个机会比那个沼上土还要难得了啊，哪有这么幸运呢？海那么大啊，它一撑出头来刚刚好就撑到这个洞里面去啊，这是比喻人生难得啊。那么还有一个比喻，这大家也常熟知的叫须弥穿针啊，在须弥山上放一条线，下面一根绣花针，那个线放下来刚刚好穿到针孔。怎么不要说须弥了，就是我们这个五层楼上放一条线，你在楼下放一个绣花针，你穿穿看
啊，给你一天24小时的时间，看看能不能穿进去一条，都是形容人生一时而难得。你要了解这个事实，你才会珍惜人生呐。啊，所以有人不知道爱惜自己身啊，却自杀了。那个罪过很重啊！啊，你想想看的时候，一劫才得一次，你不爱惜，要把它糟蹋掉，这就是罪过。啊，所以一个人在世间，遇到再大的挫折，也不可以有自杀的念头。应当反省，把这个挫折的原因找出来，消除原因，就能够逢凶化吉了，就能够啊消除挫折了。这是智慧。得人生这么难，得人生再遇佛法就更难了。难上加难呐！啊，所以开经偈，这个开经偈就是为华严经提的，啊，武则天提的。啊，他提这一首开经偈之后，这1000多年当中，文人、学者，啊，出家的法师大德。再想做一首开经偈，没有办法跟他相比啊！所以一直到今天都用他这四句偈啊，再也做不出来像他这么样的圆满啊！百千万劫难遭遇啊！啊，这个缘分得来不容易呀、啊。得人生的可贵就是闻佛法，如果得人生不能闻佛法，这人生有什么意思啊？还要继续搞六道轮回啊！可是我们自己必须要认知，在六道里面决定是在三途的时间差，三善道的时间很短暂呐、啊！啊，你要问什么道理？道理并不难懂。你心里头心善、念头善、行为善，你才能够得三善道的果报。如果我们起心动念，我们念头是恶念，思想是恶的思想，行为是恶的行为，那就是三恶道的业因。不必想多，想想我们从早到晚，啊，早晨起来到晚上睡觉，这一天十几个小时当中，我们起心动念是善念多还是恶念多，就知道了。啊，自己前途的讯息，自己就明白了。这才十几个小时啊！如果是恶念多，善念少，必定落三恶道。啊，一天尚且如此，那我们一生当中，思想、行为、起心动念，啊，念念都是损人利己。善恶的标准啊，佛讲的最根本的无戒十善，这是善恶的标准。
啊，如果我们思想行为违背五戒，与食恶相应，彼乐恶道啊。啊，我们这一生当中，心行能够与五戒相应，与十善相应，来生还能够得人生，这个很重要啊！这才是我们一生当中第一桩大事啊！得人生好不好呢？得人生如果不能利用这个机缘，脱离三界，脱离六道啊，去做佛做菩萨，我们人生虽然得到了，没有好好的利用啊，还是可惜啊。可是这一段事情呢，一定要与佛法了啊，正如菩萨在此地说的啊，如来难可得见闻啊，诸佛如来不容易遇到啊，啊，众生亦皆实难遇啊。这个话是真的，不是假的啊。皆，古时候印度人讲的时间单位啊，用劫做单位啊，劫有小劫，有中劫，有大劫啊，小劫也有很多讲法啊，最常听到的叫正见劫，佛说人的寿命最短呢十岁啊，十岁是最短的。人在十岁的时候，这就往上升，每一百年加一岁，加到八万四千岁，八万四千岁是人寿最长的啊，人的寿命最长是八万四千岁。到八万四千岁呢，就往下降了。每一百年减少一岁，减到十岁，这个一增一减叫一个小节啊，二十个小节叫一个中节，四个中节叫一个大节啊，这算时间呢。在三界里面，寿命最长的无色界天啊，无色界天有四层，最上面一层叫非想非非想处天，寿命八万大劫啊，这我们听到这个数字简直不可思议了。跟我们最靠近的欲界天啊，欲界天最近的四王天啊，你们到这个寺院庵堂看到这个那个门口天王殿供奉的四大天王啊，俗称四大金刚啊，其实那是天王啊，四天王，这是跟我们最近的啊。佛说了，四天王天的寿命比我们长多了，四天王天的一天是我们人间五十年，我们人呢活了一百岁，在四王天看起来两天呢
啊，他的寿命500岁啊，也照我们这个算法，一年算365天啊，但是你要记住，他的一天是我们人间50年啊，你就晓得他寿命之长啊，那福报之大了啊，我们人间没有办法跟他相比。再向上一层呢，忉利天，我们中国人称玉皇大帝啊，忉利天王福报比四王天更大了。忉利天的一天是我们人间100年，寿命1000岁啊，这个我们可以能计算得出来的。往上去都是倍倍增加啊，夜摩天的一天是我们人间200年啊，斗率天这是第四层，弥勒菩萨现在住在斗率天啊，斗率天的一天是我们人间400年啊，所以从斗率天人看我们这个人间呢，看人的寿命呢，就像小虫一样啊，啊，像什么呢？水上的浮游，啊，寿命几个小时就完了，啊，确实是如此，啊，他的一天是人间400年啊，我们今天利用这个时间计算单位，用外国的小时，啊，一天24小时，1/4，6个小时啊，啊，活100岁呀！斗率天人看到他才6个小时，如果50岁就死了，很可怜，3个小时。你想想看。斗率天人的寿命4000岁啊，一天是我们人间400年，寿命4000岁啊，所以弥勒菩萨什么时候下来呢？就是用这个时间算的。弥勒菩萨现在在斗率天，等到他斗率天寿命尽了啊，就是他们那边的这个4000岁，一天是我们人间400年，所以这样算下来，是我们人间大概是56亿7000万年，弥勒佛才降生到我们世间示现成佛。现在有许多人说弥勒菩萨已经成佛了，那是假的，那不是真的，那个话在佛经上找不到根据的啊！我们一定要依据佛给我们说的弥勒上生经、弥勒下生经啊，所以佛法一定要有确确实实经典做依据，不能够随便说的啊！所以你要把这些事实搞清楚、搞明白，才知道人在这个世间呢，时间非常短暂，但是非常可贵啊！六道里面，人能够处三界、了生死、做佛做祖，是最好的一个机缘啊！那我们今天遇到了啊，这是一劫十难遇啊，我们今天遇到了啊，我们的人生也遇到佛法了啊，能不能成就呢？这个完全在自己啊，不在别人呢。
我们在佛法修学探讨这么多年，这个道理方法清清楚楚明明白白，能不能成就啊？关键就在自己能不能克服自己的烦恼习气啊。有同学告诉我，烦恼习气真难呢，不容易克服啊。那问我怎么办呢？那怎么办？那继续搞轮回吧。那继续搞三恶道了，只有这个办法。除这办法还有什么办法呢？你要知道啊，三途苦，知道人间并不快乐啊，知道得人生闻佛法机缘太困难了，你应当下定决心呐，要放下自私自利，必须晓得无量劫来把我们搞成这个样子啊，谁害了你的呢？自私自利这个念头害了。啊，真正觉悟了啊，再也不干了，不受这个害了。起心动念为一切众生。啊，决定不为自己。这就对了，只要这个念头转过来，超凡入圣啊，凡圣的差别就是一念之间的，一念迷，这就是凡夫，就是六道轮回；一念觉，就是一真法界，就是极乐世界啊，一定要觉悟啊，自己要肯定，要认知，不觉悟就是继续搞轮回。啊，你决定免不了三途苦报，啊，地狱恶鬼畜生，你不能避免。这个不是吓唬人，这是事实真相。啊，这些思想从哪里来的？都是从自己妄想、分别、执着变现出来的。啊，就正如同，啊，大家晚上睡觉都会做梦，梦从哪来的？自己妄想分别执着变现出来的梦境啊，六道轮回呀，也是这个变现出来的啊。佛说梦境不实是假的，我们一觉醒过来之后知道是假的。佛说六道也不实，凡所有相皆是虚妄啊，一切有为法如梦幻泡影啊，佛看的没错啊，但是你不觉迷在其中啊，嗨，你真受其苦啊。啊，做梦的时候遇到一个老虎要来吃你的时候，你吓得一身冷汗了，你不知道那是假的呀。啊，如果你要是知道是假的，哎，我就学佛吧，学生为虎啊，那你就很自在很快乐。迷悟之间啊，觉悟就能舍的，迷的时候不能舍，悟的时候就能舍啊，彻底的舍，连身都不能留恋，身是假的，不是真的啊，般若经上讲得清楚啊，这些大道理跟事实真相，我们在这一生当中细细去体会，细心去观察啊，然后再展开佛经来对照啊，你会发现你的观察你的体会跟佛经上所说完全相应了，无二无别了，这我们才真正的由衷的佩服释迦牟尼佛。
真实智慧，真实的教诲。第三句是我们应当学习的，前面这两句是我们应当要警惕的，知道自己这一生的际遇是稀有难逢，要珍惜，不要错过。众相为言，悉具足。菩萨观佛了，佛有无量相，相有无量好啊！观察如来果地，一真庄严。你看他的身相，你看他的生活环境。那么这一句就是这一部《大方广佛华严经》里头所说的。佛在这个经给我们讲毗卢遮那佛的一真庄严。特别是开头的十二卷，从这个第一卷到第十二卷。展示出来啊，我们现在念的字字句句都是众相为言，悉具足啊！我们要在这个地方学习，这是属于果的。果必有因，从果的里面呢建立我们的信心，这是佛说法所用的方式，所谓的善巧方便呢。佛是先把果报让你看，帮助你建立信心。你见到这个果报这么殊胜，你会很羡慕，你也想得到，引起你发问啊。你发问呢，佛就给你解答。每一种果都有它的因和缘。悟道的因缘你懂得了，你就会回避，你不会再造作，这样你就永离悟道啊。善道里面的因缘你明白了，你很羡慕，你就欢喜认真去修学。善的果报啊，你就能够得到了。一个人明白这个道理，知道这个方法，发心一切为众生，一切为社会，一切为人民，没有丝毫为自己的这个念头，你行菩萨道会一帆风顺呐。纵有挫折也很容易化解，无论是在顺境在逆境，善缘还是恶缘，你都自在，你都充满了智慧，为什么呢？你自己没有得失的念头，我这个事情做好了，我没有什么得到好处，大家的好处啊！我这个事情做不成功，我没损失啊！大众的损失，社会的损失，
与我个人毫不相关呢，你说我个人怎么不快乐，怎么不自在呢？所以个人充满了智慧，决定没烦恼。智慧失掉了，烦恼现前，那是什么回事呢？自私自利的念头夹杂在里头。这就是佛说的，你修学一切善法，里头夹杂不善。什么叫不善呢？患得患失，得到了欢喜，失掉了悲哀，这个不善呢，夹杂不善呢。纯善呢，是决定不会夹杂名闻利养在里头，绝不夹杂贪嗔痴慢，决定是无我。金刚经上讲的无我相、无人相、无众生相、无寿者相。他怎么不自在呢？于是众相为言，这句话真的明白了，真的展现在我们生活当中。如何展现呢？为一切众生做最好的榜样。众生起心动念都为自己利益，你展现的起心动念，你为社会为众生，不为自己，这就是众相为言了。现在社会大众增利，我们学佛的人把利呀看得很淡，看得很轻啊！所以学佛的人跟这个社会呀，任何一个阶层人没有冲突，可以做很好的朋友。为什么呢？他所要的我都不要，我要的他也不要。这没冲突啊！他要争，我们要让；他不要让，我又不要争，这不是成好朋友吗？不能做朋友是有冲突啊！两个人都相争了，那就难了；两个人相让，那就更好了。一个争一个让啊，也平安无事啊！灾难不会现前啊！所以我们看看现在社会大众啊，他们想的是什么？他们说的是什么？他做的是什么？我们要仔细观察，都是与信德相违背的。与灾难相应的，诸佛如来垂像，怎么个垂法？佛家讲的慈悲，讲的方便，讲的四摄六度三无漏学在哪里啊？不是在书本里头啊，要我们后世的学生呢做出来给人看呐。佛的慈悲在哪里？佛的慈悲在我的心，在我的行为上。佛的方便
在我日常生活处事待人接物上啊，佛想讲的四摄六度，我们一一都要把它做出来，这个就是众相为眼啊。佛的学生是佛的代表啊。那么于是我们想想，我们是不是真的佛的学生呢？起心动念、生活行为，像不像个菩萨呢？果然像，不愧是如来弟子。如果不像，起心动念、造作行为与佛教导的完全相反，那就错了。那是佛的坏学生啊，是佛的败家子啊。我们能做这个事情吗？不能将佛德从我们心行当中表现出来，我们就有罪过，我们对不起佛菩萨。见到别人行善，见到别人做好事，我们会起嫉妒心；见到不如我的人，我们会起傲慢心，瞧不起他。这不是佛弟子。我们要好好的想想，有没有这些毛病？有，赶快改啊！没有，那更加勉励，自己做得不错，这种毛病永远不可以犯。佛菩萨教导我们，成人之美也，不成人之恶。别人有做好事情，我们要尽心尽力帮助他，成就他啊，怎么可以障碍，怎么可以破坏呢？什么叫好事？这个事情做有利于社会啊。拿今天最明显的例子来说，有利于社会的安定，有利于世界和平，有利于繁荣啊，有利于合作，好事情啊。他做我做是一样啊。聪明人喜欢别人做啊，别人做自己省事啊。我来帮助你啊，负责做的人很辛苦啊，我们从旁协助啊。那么这个地方，新加坡，你看天主教啊、基督教、回教啊、印度教，他们办许多慈善福利事业，帮助社会贫穷苦难的众生啊，照顾老人，照顾病人啊，照顾儿童，他们做的很多啊。我到他那边去啊，我都会捐一点钱送给他们啊。我们佛门的同修有很多不了解这个道理还来质问我法师，我们佛教
钱来供养你的，你为什么供养外道了？你为什么给他们？说实在话了，他们在社会上做生意不会发财，为什么呢？不懂得投资啊。人家那里办养老院、办孤儿院办得很好，我们送钱去，我们投资啊，我投资，我是他的股东啊，他里头有我一份功德了。哎，他去做，那我都不要去做。哎，你们在社会上做生意懂得投资，我们这是各个地方的投资啊。那些好事不都变成我的好事了？啊，他们的功德就跟我的功德结成一体了，不能分呐！啊，这个社会上这么多苦难人，好，你都不帮助他，你来照顾，你自己又不能照顾，又不帮助别人照顾，你是社会的罪人。你哪里懂得佛法？佛在经上，四弘誓愿大家都会念，众生无边誓愿度，这句话怎么讲法？天天念，不竭其意也。众生无边誓愿度，那个众生是没有界限的。啊，不能说我是中国人，我只度中国众生，那是外国人，我不度他。啊，众生无边誓愿度，底下有没有加注解啊？啊，外国人不度。啊，不同种族的不度，不同宗教的不度。有没有加这个注解呢？没有加了，没有加就是全都包括在其中。啊，绝不能分国土。佛经里面常讲国土，就是我们现在讲的国家。啊，不要分国家。啊，不要分族类，不要分宗教。啊，看到众生需要帮忙，立刻就帮助，决定没有考虑。啊，用真诚心、清净心、平等心处事待人接物，这是佛教我们的。我们要现这个相啊！啊，具足是圆满。没有一丝毫欠缺，我们能够舍己为人。啊，念念为社会，念念呢，为帮助佛菩萨教化众生。三十几年前，我在台北第一次讲华严经，啊，那个时候印的经本是小本，32开的小本，袖珍本，啊，一套华严经一共是12册。当时印的成本一册了，在台湾台币是2块钱，啊，一套华严经啊24块啊。我在日常生活当中用2块钱，我就立刻就想到我这2块钱能不能省，如果能省下来呢，这个世界就多一本华严经了。给众生呢，都结了法缘呢。
啊，我要用24块钱呢，这一部华严经就没有了；用2块钱，这一本就没有了。孔老夫子，佛陀，孔老夫子教我们戒禁，佛陀教我们惜福。我们借钱是利益社会大众，是利益正法救助，啊，于是我们就明了啊，生活上的浪费是罪过，啊，贪图享受这是罪。不贪图享受，啊，无意的浪费是过失，有意是罪呀，无意是过。细细的审查，啊，反省观察，才知道自己从早到晚做了些什么事。这叫开悟啊，明了叫开悟啊，悟后起修啊，要把这些错误改正过来，这叫修行啊。佛陀的教育是最现实的教育，最有用的教育，学了马上就有用啊，跟这个社会一般学校教育不一样。一般学校教育，你看我们从小念小学、念中学、念大学，学的那些东西有什么用处啊？浪费那么多时间，浪费那么多精力，可惜啊。啊，学的许许多多东西啊，都用不上。这是西方教育的模式啊，中国古老的教学不是这样的。中国自古以来教学啊，儒家、道家、佛法教的讲究的实学实用啊。古代的小学叫什么？现在很少人知道。啊，如果我们去翻翻古籍，那就明白了。古时候的小学完全是生活教育，啊，教你怎样待人接物，从小训练了。啊，那么西洋人看到中国这个教育方法摇头啊，为什么？小孩很天真很活泼，你看把他管到像个大人一样啊，处处约束他，不给他自由啊，这是外国人不赞成的啊。他没有懂得了，小时候约束啊，他长大了自由啊。啊，小时候就开放就不管，啊，就放纵他，长大了造业犯罪呀，啊，被人家关到监牢狱里面去，完全没有自由了。啊，这是外国人没想到的，外国人只看到眼前，没有想到将来。啊，中国人想得很深远，不但想到你这一生，还想到来世。所谓是对历史负责任，对后代负责任，这是中国人的智慧，东方人的智慧。
西方人只有聪明，只有眼前，没有想到深远。所以爱因斯坦是西方人，不是中国人。他要是中国人的话，他绝对不会发明原子弹，他知道他也不说啊，这是中国人。啊，所以外国人不考虑后果啊，中国人起心动念先考虑后果，后果不善，这事情不能做。啊，后果是善的才可以做。眼前有利益，将来没有利益不能做。啊，必须来世有利益，后世有利益。这是真正好事。那么这种思想，这种作为，在中国古籍里面太多了。还是这个方法了，能挽救社会，能挽救这个世间劫难呐。近代外国人聪明人有智慧的人也发现了，也觉察了啊，所以70年代啊，英国的汤恩比博士啊，我听说他在欧洲一次国际会议上讲到解决21世纪的社会问题，只有中国孔孟学说与大乘佛法。这不是中国人讲的，外国人讲的。所以今天在英国，小学、中学、大学课本里面有佛经。我在3年前听到这个讯息非常惊讶，那是个基督教的国家，现在从小学就教佛学就有佛学课程，他们把他们的教科书寄来给我看我这一套资料好像留在大老师。接着呢，澳洲也兴起了。澳洲现在也是小学、中学、大学都有佛经课程。我们中国没有。新加坡过去是有，现在废除了。必定是西方人全部学佛了，中国人慢慢在跟进呢。一定要西方人带头啊，我们才会相信。我们老祖宗说的都不算数，外国人说的才算数，这是中国人的悲哀呀。中国人过运，在这个200多年来，一直不能够整心，原因是什么？丧失了民族自信心。发展成为崇洋的心理。这是我们永远不能抬头，永远不能复兴。中国什么时候能复兴呢？恢复自己民族自信心。
中国才能够富强啊，否则话在这个世间永远是二等国啊，这是你做得最好最高的了啊，你做得不好三等国啊，做到最好也不过是二等国而已啊，永远要跟着别人走，是真正悲哀啊。外国人将来带头领导世界用什么呢？用我们四书五经，用大乘佛法，在我想的时候非常可能他们将来会用大方光华严经啊，因为这是大乘佛法里面最具代表的啊，最完整的教科书啊。过去方东美先生对这部书的批评啊，他说华严经是大乘佛法的概论这个话说得很有道理。弘一大师教导知识分子学佛，从哪一部经下手呢？从华严经苏超下手啊，这是他指导知识分子，很有见地呀啊，这真正是行家了。我们社会上一般所谓的过来人，他不是过来人，他怎么晓得这个道路啊？他走过这条路啊，他知道这条路正确，这条路是近路啊。但是真正能够通达大乘、认识儒家学说的人，现在毕竟不多啊。但是我们能看到一个兴旺的迹象，那就是在外国，许许多多大学都设有汉学系啊。我参观了几个大学。他们很认真努力的来研究东方哲学啊，肯定东方的文化啊，这是说西方传统文化已经救不了西方社会了，到东方来寻宝啊。汤恩比博士是他们的领头指导人呐、啊。可是，对于中国的哲学文化啊，经典。我们中国人学习比外国人方便太多我们的成就也必定超过他们啊，问题呢谁肯发心来干呢啊，尤其是要把这些道理教训落实在自己实际生活上，真正做出众相唯言戏剧俗，你才真正契入境界呀、啊！你要不肯做啊！
止于学说，不能够落实，就变成玄学了，不起作用。真正聪明人，真正有智慧、有福德的人，他会依教奉行，他会去做，他得真实利益。我对于佛法信仰这样坚定，是我在佛法里的好处啊。佛界常说的利苦得乐，我真的是利苦得乐了。佛教我怎么做，我就老老实实学着做。叫我不可做，我就老老实实不做。我得到的是很快乐。所以我也常讲啊，在现前这个世界最幸福的人，我承认是我，没有人比我更幸福没有人比我更快乐为什么呢？我心里头没有忧虑，没有牵挂你们都有牵肠挂肚的，我没有我这比你们快乐你们生活有压力，我很轻松，什么压力都没有所以你自己要懂得去过最幸福最圆满的生活最幸福最圆满是什么都不要那你就害怕了，什么都不要这还得了那明天吃饭到哪里去吃呢？到居士林去吃佛给我们讲的话没错天天在修福，哪里会没有福报天天在修布施，你怎么会缺乏呢佛家常讲佛事门中有求必应的我们心里动个念头他就有感应。确实有求必应。但是你求要求得合理。如果是为贪心求，为嗔心求，为愚痴求，不会感应的。佛菩萨不会帮助你。如理如法的求一定有感应我在初学佛的时候我什么都不求，求经书这我需要读的听说这个经书有哪些好的注解，我起心动念想得到一两个月当中就有人送来很奇怪我记得时间最长的一部书是半年我才得到《中观论述》而且得到的本子都是非常好的版本我在台中跟李炳南老居士学了研究有一天老居士给我谈到他论一间古著里头有哪些好著子，他讲出来了，我说老师这书我都有他说你怎么会有我说我天天想就想来了，这奇怪我跟他学了一
我要收集《楞严经》古著的参考资料。啊，居然不到一年的时间，我收集了20多种，很齐全。他所讲的，我手上全有。啊，就他向我借去做参考。啊，有求必应。啊，这个方法呢，张家大师教给我的。如理如法的求啊，在那个时候，我有一个同参出家人啊，他也天天拜佛，他求一个电冰箱，求了3年都没人送给他，他说不灵，我说我很灵啊，我所求的是我必须要的，他所求的他没有必须要啊。所以那时候我问他，我说你求电冰箱3年都没有人送给你，我说你庙里住几个人，他说就他一个人啊，我摇头没有必要啊，你就住一个人啊，一个小道场住一个人没有必要啊，所以说如理如法的求啊，感应道教啊，啊，真的是有求必应的 啊。现在我念这书不求了，啊，太多了，啊，我送给中国大藏经都送了1000多套，啊，现在我所求的。是求佛法常住在世间啊，求世界和平，求社会安定啊，求这些苦难的老人病人得到妥善照顾啊，儿童能够受好的教育，我现在求这些啊，逐渐逐渐呢，慢慢的也会实现了啊。新办这些事业呢，大家晓得头一个要钱呢，这钱不难啊，真想做好事啊，出钱出力的人很多啊！难在呢，难在真正有善心人，全心全力去做。啊，你看看新加坡，大家都听说有个101岁的年轻人，101岁，他现在还想办老人院啊，办养老院啊，他理想当中的老人院就像家庭一样啊，老人得到的照顾就像孝子贤孙那么样孝顺他，很难得了这个理想啊。如果我们有这个缘分，我一定会请他来主持这个老人院啊。但在新加坡不行，新加坡说你101岁了，你早应该退休了，你不可以工作了。我们到哪里去找一个政府啊，可以让101岁的人还可以工作啊？年岁虽然大了啊，他自己说得很好啊，啊，我们要长寿，不要老，啊，永远年轻，啊，这是决定正确的，啊，人确确实实可以长寿而不老，啊，这个例子也太多了，你看诸佛菩萨个个长寿，个个不老。
啊，人为什么会老化了呢？忧虑老化了。啊，古谚语里都说得很好，忧能使人老啊。啊，你有忧虑啊，牵肠挂肚的事情太多了，你老化得很快。啊，这个事情可以得到证明。啊，在最近这些年当中，啊，我的同学朋友很多，啊，我们也经常往来。啊，那么这些人呢，都有工作，生活得很快乐。一旦到了退休了，啊，离开他的职务了，退休了。过了两年，我跟他一见面呢，就像十年没见面，完全衰老了。工作的时候，他没有想到老。啊，他还认真努力工作，啊，没有意识到老了。一旦退休了，哎呦，这才想到我老了，天天就想老，于是这个老化特别快。啊，老了了，当然就会想到病啊，什么病都来了。佛在经上告诉我们，我们刚刚念过的《十善业道经》前面讲，一切法从心想生。啊，你为什么会老？你想老。你为什么会病啊？你想病。啊，年岁大了，他什么念头都没有，天天想我老了，啊，病了，今天这里痛，明天那里痛，想出一身病来。许这句诗为什么不老了？因为他头脑里头他没有老，他没有想到他老了，他也没有想到他病痛，啊，所以人家一生不老，啊，一生不生病，啊，没有想到啊，确确实实，一切法从心想生啊。这个道理虽然他没有学佛，哎，他懂得，他一生当中做到了，这两年才看佛经，就越看越欢喜，他的体会比一般人体会的深，他做到了，佛所讲的完全是他所想的，是他所做的，所以他对于佛经的道理教诲呀，体会深深呐。啊，法云皈依三宝。啊，现在在家里天天念阿弥陀佛。啊，李牧原就是，你现在想什么？想阿弥陀佛，天天在家想阿弥陀佛，他将来决定往生作佛。他的视线就是众相为眼，啊，那个样子在呀，典型在呀，啊，社会大众看了，虽然羡慕敬仰，不懂得学习，啊，这什么原因呢？没有人解释，没有人教导。我们今天对于经教稍稍涉猎，啊，明白一点，有责任，有义务，把这些道理、事实、真相啊，介绍给社会大众。
佛以二谛说法，啊，佛菩萨阿罗汉以真谛，真谛是空是真的，相是假的，凡所有相皆是虚妄。啊，俗谛是讲我们世间人，世间人观念当中，相是真的，空是假的。啊，这也真是。啊，所以都称为谛，谛是真理呀。啊，两种都真实啊，真俗不二啊。啊，佛教化众生，先说俗谛，啊，先说实谛，然后再教你啊，从实谛起入真谛。啊，这是佛教学的方法。啊，实谛好懂。啊，不管你是哪个国家人，你是哪个种族的人，也不管你信仰什么宗教，啊，问问你，你喜不喜欢发财？那大家都喜欢。啊，发财不分国籍啊，不分宗教啊。啊，你喜不喜欢聪明？他喜欢。你喜不喜欢长寿快乐？他喜欢。这共同的吧。没有界限的吗？啊，佛戒引众生，先给你讲这套，啊，教给你怎么发财。你不度佛法，你就不懂得发财。啊，你要想发财，你一定要学佛。学佛的人会发财，学佛的人会开智慧，学佛的人健康长寿。啊，你用这个去劝外国人来学佛，马上就来了。啊，我们在美国达拉斯建了个道场。啊，道场建好之后，头一天开幕，我就请邻居这些外国人统统都来，啊，发请帖，请他们来以茶点招待他。啊，他们很欢喜来问，啊，问我们这佛是什么。我说我们这个佛法的教学，啊，就是发财啊，啊，健康啊，快乐啊，啊，智慧呀，啊。他说这个我们都要啊，说很好啊，你每个星期六来学，啊，因为他们有基督徒，星期天上教堂，星期六上佛堂，啊，上佛堂来干什么？学发财，学健康长寿。啊，非常可惜，我在那里住的时间太少。我要住在那时间多，那几条街都会到我这来了。啊，这是师弟。啊，他们迫切需要的，啊，教导他们呐。啊，这他们得到了，然后再告诉，还有比这个更高的。啊，更高的不死啊，你虽然长寿，你还要死啊，我还有不死的法门。啊，这就是从俗谛提升到真谛，慢慢一步一步来教他。啊，佛教众生有一套技巧，这叫善巧方便。啊，头一个这个形象非常重要啊，形象是标本呢，啊，你让人家能看见了。我们自己一定要好好修学，儒教修行啊，自己做个样子给你看啊。我说我们不老，你看我这个样子不老啊，他就相信啊。你看到我一天到晚笑嘻嘻的快快乐乐，你们一天到晚愁眉苦脸，这一比较他立刻就知道了。啊，所以我住在圣河西，
沈浩西的邻居打听我们，这些人是干什么的？为什么他们这么快乐？他来问这个话啊，问我们是干什么的啊，一天到晚这么快乐啊。所以我们先要有个形象给人看啊，让人家起心动念来打听来询问啊，慢慢的时候他就来学习了啊。我们自己的样子做得不好啊，做得跟他们一样他们不会接受，做得不如他们他更瞧不起你啊。所以这一句经文呢，一定要把佛菩萨的形象落实在我们身上啊，我们代表佛菩萨接引广大群众，这个就对了啊，一定要是深明教理，透彻教义，落实在生活上啊，自心化他啊，菩萨从这个法门成无上道。好，今天时间到了，我们就讲到此地了。